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一个发财的地方，把它拆一台空调，然后装一下。怎么个发财法呢？马上我来带大家看一下啊。那胡师傅已经开始发财了啊！胡师傅晚上要不要搞一注啊？肯定搞一注啊！到发财的地方搞一注啊！等会儿我们先把这个它的老机子拆下来了，马上把这个海尔装上去。内机、外机拆下来，马上拆内机。内机等一会儿。8点钟过后拆内机。这个是什么？三星。没问题的呢。没问题啊。在吃饭。8点钟售票哦，行。我说等会儿搞个几千万。最少5000万。哦，5000万啊！等会儿我跟着你打啊，带我发财啊！这个我们外机拆下来了，但是要等一下，要等到8点钟以后，8点钟以后才能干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8点钟彩票截止到8点钟就结束了，那样就没有人买彩票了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放手干了。现在有很多人在买彩票，都想发家致富啊！所以小哥等会儿也来一注啊！你们就不要跟着我买了啊，我就不漏彩票了啊！看胡师傅在里边，在人家按摩椅上面休息一会儿。你看，现在想发家致富的人太多了。1000万，胡师傅几千万？不贵，你这个，哇，你这个也是几千万？1000万最少。哦，最少1000万啊！没有。我们现在把它这个内机拿下来了，这是一台伤心，果然比较伤心，没用几个月就不行了，是吧？太伤心了，马上把海尔整上去。海尔马上把它解开，然后管子放一下。这个台管子好像也很长，估计不用加了，直接一次性到位吧。太饿了，受不了。这个海尔是一台变频的，等会儿充制冷剂的时候教大家变频如何充制冷剂啊。那周师傅正在麻利地包他的炸弹。周师傅正在麻利的包他的炸弹，旁边还有阿姨在空咚，还在跳广场舞，挺有节奏感哦。大家姥姥也蹦蹦搞一搞。这不好挂，挂了没？不是，还有挂好几个。好，接管接线，还有抽真空嘛？哎，这个是这个。这管子不长不短的，不好约。胡师傅把它约成了一个弓形。胡师傅这管子不好接吧？有点挑战性啊，不长不短的。呀，这说你不好接，你都撇好了呗，一点难度系数也没有。干了10几年就是这样，没办法。啊，实力在这块。实力在这块啊。大家在接这个变频空调的时候，一定要接牢一点，尽量不要漏制冷剂，因为它制冷剂压力比较高。现在开始抽真空，抽15分钟。何以解忧，唯有暴富，发财之路。马上我们把真空抽好，这台旧机器我们拿走带走。大家抽真空的时候，阀门不能开啊，阀门不开，然后把2个管子都接上去以后，把它接紧，紧了以后，然后开始抽15分钟，15分钟抽完以后，然后把真空棒下掉，然后把2个阀门都打开就可以了。今天由于我们这个没有带变频410的制冷剂，所以我们明天再来充。正常的话你就是这个22普通定频空调的1.5倍就可以了，就是很简单而已。空调阀门全部打开了，胡师傅进去插电开机了。好，行，现在因为也是9点多快10点了，我们就赶紧回家吃饭吧，累了一天了。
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。好，我们下一期见啊，拜拜。